罗马教皇力挺乌克兰，正义不容置疑。那教皇能影响战争走向吗？乌军开展定点清除行动，清除俄军第一狙击手。利曼俄军全线出击，乌军打出12-1交换比。战争时首次乌军使用拦截无人机击落俄远程无人机。塞瓦斯托波尔突发爆炸，俄军官和家属逃离克里米亚。加沙爆发最大规模反哈马斯抗议。杜鲁门号航母驶离黑海，启航回国。美国斥资1750亿美元打造坚穹导弹防御系统。精彩内容马上开始。备受关注的特朗普与普京电话会谈最终以失败告终。其内容除了我们之前提到的特朗普拒绝制裁俄罗斯，计划帮助俄罗斯解除制裁，恢复与全球的关系外，还有一点值得我们关注，那就是特朗普说他确信普京想要和平，称教皇有意主持俄乌会谈。罗马教皇权力有多大？他力挺乌克兰能影响战争走向吗？首先，我们先明确教皇的立场。利奥14世在成为第267任罗马教皇后，打给外国领导人的第一个电话就是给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这位极具国际视野的新教皇一改前任教皇冯吉各作风，以开放和悲天悯人的情怀，旗帜鲜明地表达了对乌克兰的支持，并抨击了俄罗斯给世界带来的灾难。如在其18日的登基弥撒大会闭幕词中，他向全世界呼吁乌克兰实现公平持久和平的重要性。随后又还单独会见了泽连斯基和夫人泽连斯卡娅。既然教皇支持乌克兰，那他的影响或者说教皇的影响究竟有多大？能否影响俄乌战争走向？要说教皇，我们就必须说一说亚伯拉罕。亚伯拉罕是当今世界至少45.5亿教众的精神祖先，这个数字有多夸张呢？直接占全球总人口的56.4%。至于亚伯拉罕的生平，大家自己查阅一下维基百科，里面介绍的很详细，火力军写的没有过审，就不多介绍了。天主教教皇的全称是罗马教皇，是耶稣在世界上的代表，也是全球天主教徒的精神领袖。看过利奥14世加冕典礼的朋友应该就有看到，连加拿大总理马克卡尼也要跪在了其面前领圣餐祝福。而在罗马教皇背后，还有着遍布全球80个国家、20万所教会学校、6万家医疗机构和数不清的教堂。对于无神论的国人而言，或许感受不到信仰的磅礴，但对教徒而言，教皇绝对是神一样存在。综上所述，教皇是政教合一的精神领袖，影响力远比一般国家领导人大得多。而利奥14世的立场代表着全球13.7亿天主教徒对俄乌战争的态度，可以说其与联合国一起盖棺论定了这场战争的正义与非正义性，而这将有助于乌克兰在国际道义上打败俄罗斯。此外，磅礴的信仰之力还将有助于各国天主教领导人不竭余力地援助乌克兰，而这又为乌克兰赢得战争胜利打下了坚实的联盟基础。火力军还是那句话，得道者多助，失道者寡助。乌克兰的正义性毋庸置疑，无论你愿不愿意接受，这条真理将一直贯穿俄乌战争。这也是火力军始终坚信乌克兰能够取得胜利的最大底气。对于此次双普会谈的结果，泽连斯基20日在 X 平台上指责普京试图拖延时间继续战争。他谴责莫斯科提出的不切实际的条件，并表示乌克兰正在和盟友合作来让俄罗斯改变行为方式。而目前俄乌双方对和谈的态度，法新社称截然相反，即基辅呼吁无条件停火30天，以便举行和平谈判，而莫斯科则认为谈判必须与战斗同时进行。那么普京明明不想和谈，为什么要装出一副对和谈感兴趣的样子呢？普京装出愿意和谈的原因无非是以下几种：一、给特朗普面子，避免其倒向乌克兰；二、堵国际悠悠之口，占据道义制高点；三、为战争拖延时间。但其最终的目的，火力军认为是要在基辅建立起长期的亲俄傀儡政府。如俄安全会议秘书梅德韦杰夫在5月20日的圣彼得堡国际法律论坛上就继续抨击现任乌克兰政府的合法性。他在论坛里质疑乌克兰的主权，并声称乌克兰是一个失败的国家，其领导人缺乏合法性，这将导致未来和平谈判的失败。这不摆明在睁眼说瞎话吗？乌克兰宪法和乌克兰法律明确规定，乌克兰不能在检验期间进行选举，同时不能在乌克兰国家独立及其领土完整受到攻击或威胁的情况下解除戒严。
而且乌克兰最高拉达外交事务委员会主席奥列克桑德尔·梅列日科最近也表示，乌克兰宪法明确指定泽连斯基为乌克兰的首席谈判代表，并指出泽连斯基的宪法权利允许他推翻过去的法令。由此可见，梅德韦杰夫的发言足以说明俄罗斯实际上对于泽连斯基和其他乌克兰政府高级官员的接触不感兴趣，根本无意和谈。战场方面，乌克兰在前线发起定点清除行动，接连消灭俄军高价值目标。据马什新闻披露，俄军特种部队的传奇狙击手维塔利·沙波瓦洛夫在恰西夫亚尔被乌军击毙。据悉，沙波瓦洛夫在俄军部队服役了超过20年，曾其5次进入到车臣作战，并在叙利亚待了2年，拿了11枚俄勋章。按照年纪，他本来是可以不用参加俄乌战争的，但却还是选择去攻占乌克兰土地，最终在这里被清除。库尔斯克方向，乌军第6游击兵团使用海马斯火箭炮打击了隐藏在库尔斯克学校里的一个俄军指挥所。流出的视频显示，该指挥所遭到了毁灭性打击。同时，乌军第103国土防御旅在击溃俄军一支突击队后，7名俄军士兵躲在地下室里拒不投降。随后，乌军发射2架无人机进行打击，这7名俄军士兵再也没了投降机会。值得注意的是，据俄国防部证实，5月20日，瓦列里·索洛丘克上将接替安德烈·莫尔德维切夫上将，成为库尔斯克集团军的新任司令。就是不知道他能否改变小特基诺镇被乌军包围的局面。乌克兰战场在利曼方向，俄军集结第2和144摩步师、第7近卫独立摩步旅等部，对乌军防线发起了全面进攻。但由于地形复杂，森林沼泽密布，俄军至今未实现突破。乌军第3军指挥官安德烈·比列茨基通报战况称，在第3军60公里宽的防区内，乌军利用地形优势和提前建立的立体防御网，大量杀伤俄军。一时间将攻防间伤亡比例提高到了惊人的12:1，俄军损失惨重。红军村方向，乌军正不断打退一轮又一轮的俄军攻势，尤其是乌军第35和91旅，其阵地前已经布满了俄军装甲残骸。在战斗中，乌军第35旅的士兵利用德国产的 Victor 侦察无人机，成功发现俄军的火炮阵地，接着引导 FPV 无人机发起空袭，成功击毁了俄军2门 BM-21多管火箭炮。同时还使用光纤无人机打掉了俄军一辆伪装的 T-72坦克。此外，乌总参谋部还发布报告称，乌军使用拦截型无人机 13击毁了俄军100架沙赫德攻击无人机，这是战争史上首次有远程无人机被拦截无人机打掉。乌军此举大大降低了防空成本，而且乌克兰空军在一次战斗中使用4枚美式炸弹摧毁一个俄军仓库，里面装满了俄军装甲运兵车、卡马斯卡车。由此可见，乌克兰空军正在逐步变强，且弹药充足。在红军村东部战场，俄军在与托列茨克的旷野地带再次找到了乌军空档，发起突袭。目前双方交战于马林伊夫卡村和叶列扎维特夫卡村，战斗正在进行中。赫尔松方向，乌军第148托米尔旅发布视频称，其使用155毫米远程榴弹炮打击了俄军计划登陆的部队集结地。同时，据开源情报报道，5月20日夜间，乌军继续向克里米亚和黑海水域发起持续攻击。塞瓦斯托波尔一带再度传出了剧烈的爆炸声，目击者称，在港口附近看见了大火，很可能是乌军无人机、导弹正和俄防空系统展开持续交火。目前俄方尚未回应此事，具体战损需等卫星数据更新后再做解读。值得注意的是，早些时候遇袭的俄军克里米亚弹药库有了更多消息传出。5月15日，乌军无人机曾击中了俄军第126旅的军火库。现在的卫星图像显示，其中有4座大型建筑被毁。俄奥斯特频道更是表示，克里米亚当地因此事先后共疏散了超过2000人，但莫斯科官方未予承认，坚称弹药库的损失并不大。此外，据乌克兰国家抵抗中心报道，克里米亚在遭受多轮打击后，当地的俄罗斯人、军人家属正在加速撤离。报道称，克里米亚负责历史文物和文化遗址部门已命令其下属机构为转移博物馆财产做好准备。乌克兰国家抵抗中心也称，俄军正在对克里米亚博物馆的文物进行分类登记与电子建档，最终这些文物很可能会被运到如莫斯科、圣彼得堡等俄本土城市内。总之，随着乌特种部队联合使用水面和空中无人机对克里米亚、黑海地区的打击加剧，乌军的大规模反攻行动正在悄然来临。乌克兰盟友则继续向乌克兰提供军事援助，并支持乌克兰的国防工业。
意大利国防部长吉多克·罗塞托宣布，意大利批准了对乌克兰的第11轮军事援助，其中包括一套 SAMPT 防空和导弹防御系统、400辆 M113 装甲运兵车和弹药。同时，据基辅独立报报道，乌克兰总理丹尼斯·什米哈尔宣布，通过捷克主导的弹药计划，乌克兰将在2025年额外获得40万枚炮弹。报道称，该计划得到了加拿大、挪威、丹麦、荷兰和其他国家地区的捐助，大大增强了乌克兰的炮兵能力。此外，施米哈尔还和捷克总理彼得·菲亚拉讨论了扩大武器生产、经济支持和人道主义援助方面的合作，声称乌克兰将和捷克加强国防工业的整合，并同意合作培训 F-16 飞机飞行员。值得注意的是，美国国务卿马尔科·卢比奥5月20日在参议院就国务院预算作证时表示，美国正在与北约伙伴合作，为乌克兰寻找更多的爱国者防空系统，以帮助其应对俄罗斯加强版的导弹和无人机袭击。俄乌战场之外，哈马斯现在是人地皆师。在以色列发起总攻后，加沙地区就爆发了史上最大规模的反哈马斯抗议活动。据耶路撒冷邮报报道，近日有成千上万的巴勒斯坦人聚集在哈马斯大本营汉尤尼斯表达不满，甚至产生的连锁反应让加沙其余地区也都爆发了不同程度的抗议活动，其规模超过了以哈战争以来的任何一次。报道称，对哈马斯的抗议活动实际上早在2024年就开始了，现在随着以军空袭力度的加大，这样的反对声也愈演愈烈。哈马斯正逐渐失去对加沙的控制，并逐渐从该地区消失。如巴勒斯坦的总统阿巴斯，也就是法塔赫的负责人，再次敦促哈马斯解除武装，交出加沙的治理权。这已是1周内阿巴斯第5次发出警告。之前他甚至在公开演讲中对哈马斯爆了粗口，这里火力军就不放原声了，大家只需知道骂的是相当难听。与此同时，以军则继续在加沙展开机电战车行动，如以军第162师返回加沙，第401装甲旅和吉瓦提旅在加沙北部作战，以军第215炮兵团和以色列空军不断袭击哈马斯目标等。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宣布，以军出动3万士兵在加沙展开行动，目标是彻底消灭哈马斯和完全控制加沙地带。按照行动计划，以色列会把加沙地带分割成3大块，再进行分区管理。不同区域的人在没有获得许可的情况下，将被禁止穿越流动。之所以如此做，一方表示这能有效打击混合在民众中的哈马斯分子，杜绝他们偷运武器的可能性。至于对加沙的物资援助，目前以色列已经恢复了，不过设置了一些限制，以防止哈马斯外逃。面对以色列的机电战车行动，英国、法国和加拿大领导人发表联合声明，敦促以色列停止对加沙的军事进攻，并解除对人道主义援助限制，否则将采取具体行动。特朗普也对内塔尼亚胡失去了信心。5月20日，据今日以色列报道称，美国政府正要求以色列确定结束加沙地带战争的日期。不过，内塔尼亚胡这次是铁了心要清除哈马斯，其发表讲话称，以色列不会屈服于欧洲的绥靖政策，以色列将继续战斗，直至取得彻底胜利。同时，他还强调，战争于10月7日爆发，当时哈马斯袭击边境，杀害1200名无辜者，并将250多名无辜者绑架到加沙。如果哈马斯能将剩余的人质一次性全部释放并放下武器，其领袖被流放，加沙实现非军事化，那么战争明天就能结束。总之，以哈战争至今已经打了1年零7个月，以军在有如此巨大优势的情况下是绝不会半途而废的。而在加沙之外，美军开始从红海撤出，其杜鲁门号航空母舰已经起航回国。据商业内幕网报道，一名美国防官员透露称，美国海军的核动力航母杜鲁门号已离开红海，如今正穿越地中海返航，但暂不清楚它会何时抵达位于维吉尼亚州诺福克的母港。杜鲁门号自去年12月进入中东海域，参与打击也门胡塞武装行动以来，这几个月是连遭打击和事故，过得非常惨。如去年12月底，身为杜鲁门号航母打击群成员的巡洋舰盖茨堡号误击了从航母起飞的 F-18， 以致战机坠入红海。幸运的是，当时2名飞行员安全弹射逃生。虽然美国海军已展开调查，但事件的详细情况仍所知有限。到了今年2月中旬，杜鲁门号在地中海靠近埃及塞德港附近与一艘大型商船相撞，
以致航母受损，而不得不驶往美国海军基地修理，最后导致舰长被开。在休整2个月后，当杜鲁门号于4月底重返回红海时，又因躲避胡塞武装的攻击进行急转弯，以致一架 FA-18和一辆牵引车坠海。之后又仅过去1周，一架 FA-18战机于5月初在飞行甲板上着舰时，拦阻索意外失效，以致战机坠海。机上2名飞行员安全弹射逃生，最后被直升机救起。如今，杜鲁门号终于结束这次多灾多难的任务，而它的返航也意味中东地区只剩卡尔文森号这一艘航母。说实话，美国这轮对也门胡塞武装的打击并没有达到预期效果，后者更是在美军撤离之际高调宣布打赢了美国。胡塞武装还同时表示，他们将封锁以色列最大的海法港，将其纳入打击目标名单。不过，美军的撤离并没有影响以军的行动，实际上比起美国的空袭，以色列的行动规模则大得多。而且摩萨德已经为胡塞的领导人制定了扑克牌黑名单，就是不知道胡塞武装的领导人有没有哈马斯领导人的命硬呢？综合美联社、路透社报道，美国总统特朗普在20日的白宫记者会上正式宣布，他将斥资1750亿美元打造名为金琼的导弹防御系统，其预计会在2029年1月卸任前实现全面运作。特朗普称，金琼能保护我们的祖国，甚至能拦截从太空发射的导弹。值得关注的是，特朗普也在记者会上任命美国太空军将领盖特雷恩为该计划的负责人，而金琼系统的核心构想来源于以色列的陆基铁穹导弹防御系统，能拦截导弹、火箭弹等目标。不过，金琼的规模更大，包含大量的侦察卫星，还有独立的攻击卫星群，能在导弹发射后立即将其击落。根据计划，金琼系统预计将包含陆基及太空能力，通过4个阶段进行侦测和拦截来袭导弹，即在导弹发射前侦测及摧毁导弹，在导弹飞行的最初阶段进行拦截，在空中拦下导弹，以及在导弹朝目标下降的最后几分钟内拦下导弹。报道称，金琼系统在特朗普1月就任后便下令进行打造，而且据匿名官员透露，美国国防部在过去几个月内已经为金琼系统制定出中等、高、超高等3种不同成本的方案。不同方案的差异主要在于采购多少卫星及感测器，以及首度在太空部署拦截器。美联社指出，这将是美国首度在太空部署武器。火力军怎么感觉这是在对标天算系统呢？至于金琼系统的成本，据美国空军部长梅因克昨日在参议院听证会上表示，金琼系统计划目前仍在概念阶段，现阶段也缺乏资金。美联社指出，特朗普制定了金琼系统的设计概念，不过五角大楼仍在制定金琼系统所需要的要求。另外，尽管特朗普声称金琼系统将斥资1750亿美元，不过美国国会预算处本月稍早估算，光是金琼计划的太空部分，未来20年就将耗资5420亿美元。成本如此高昂，主要在于金琼系统将不断增加卫星、传感器等设备。罗马尼亚临时总统伊里耶·博洛让正式签署法律，允许军队击落进入该国领空的无人机。实际上，早在2月份，罗马尼亚的议会就通过了该法案。至于拖到现在才签署，显然是受到了选举的影响。而罗马尼亚大选的落幕，亲欧候选人尼库索丹的逆转取胜，保证了罗马尼亚将继续走欧洲和支持乌克兰的道路。通过该法案就是最明显而直接的信号。《华尔街日报》报道，经过事故委员会调查，乌克兰空军坠毁在哈尔科夫地区的第3架 F-16，最终确认为导弹技术故障造成。与此同时，乌克兰优秀战士也是唯一一名女性飞行员卡捷琳娜，在接受《纽约时报》采访时称，自2023年以来，她已经驾驶米8直升机击落了30多个俄军目标。要知道，在乌克兰，女性是不用上战场的，现在战斗在前线的女性都是自愿加入乌军的，因为他们需要保卫自己的孩子们。好了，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罗马教皇的地挺肯定了乌克兰的正义性，我们应该相信乌克兰。至于教皇能否切实影响到战争走向，火力军将持续观察。